现在是晚上8:40，那我们9点就要结束这个中野枫叶山的点灯。那来到这边真的点灯还蛮漂亮的，都是红叶。明天早上还会再来一次。红叶床就是这个。过个这个红桥，很漂亮吧？超美。可是红叶好像掉蛮多了，像瀑布一样，小瀑布。